是 Julia 彭佳慧，今天要来为大家推荐我的最新的专辑《My Moments》最佳十分里面的首播主打歌，这首歌叫做《镜子里的我》。这首歌是为彭佳慧量身定做，也是大家熟悉的彭佳慧式的那一种比较，应该说排山倒海式的唱法，比较有层次的唱法。那对于我来说，非常感谢施丽老师的词跟林伟文老师的曲，他们一字一句跟每一个音符都写中了我心里面的一些心情，所以在唱这首歌的时候百感交集，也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首非常彭氏情歌的唱法吧，是他们这么说。镜子里的我，每一次心跳都是在跳。